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5月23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5月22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 182.85， 收盘价是 180.11， 在盘中最高价是在 183.80， 最低价是在 178.12。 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幅值是达到了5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依然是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当日的成交量是 8831.35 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 0.76 倍量缩。KD 值我们会看到快线的方向是转折向下，双线是趋于合拢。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的上行走势开始减弱。MACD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不变。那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略长略短的绿柱。那这样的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继续维持短期的多头趋势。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5月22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上下影线的小红 K 线，它是一根下跌的 K 线。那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向上突破后的回档中。那当日的这根 K 线我们会看到它是一个大幅的低开盘，然后呢开盘之后股价是一路向下，一度是在到达了5日均线值的下方，但最后呢我们会看到下方是在20日均线值处遇到了支撑，最后呢股价被拉回，也就是收盘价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那我们也会看到当日的成交量较前一个交易日是量缩，但是呢我们用这样的一个成交量和前几个交易日相比它依然是一个量增。对，所以在这样的一个位置出现一根回档的 K 线那我们说股价这是一个我们也可以说这是一根休息的 K 线，但是下方是有支撑的。对，那日后我们说股价继续反弹的条件就是收盘价必须要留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否则那么股价会出现向下也就是说向下反转，继续下行，或者我们称为继续回档。那对于目前股价的走势比较关键的位置就是这根5月21日这根绿 K 的最高187和它的最低是175，也就是这两个位置成为股价日后走势的一个重要标志。那股价在站上这根绿 K 的最高之后我们说股价会有继续上行的走势，但是股价日后如果收盘价跌破这根绿 K 的最低，也就是175，那么股价呢将会出现下行。对，那么也就是这根绿 K 呢将会成为我们会看到第二个头。对，好，这是我们对这条 K 线信息的解读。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我们调出辅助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5月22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是股价会出现上涨，收盘价会在190附近。另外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回档，收盘价会在183.5附近，在这个位置。实际在5月22日收盘价是在180.11，出现了回档。那至于我们预测的回档不仅在点位上相差较大，同时与我们预测当天的走势也是完全不同的。我们预测的回档呢会有新高的出现，而实际是大幅的一个低开盘。对，那也就是点位相差较大，走势也是完全不同的。唯一相同的就是它的收盘价的收盘价的性质是相同的，也就是继续留在5日均线之上方。对，
好，那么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啊，说股价日后必须留在5日均线之上方才有可能继续向上，所以我们呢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上行。对于5月23日和之后交易日股价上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依然是188。那么站上它将会继续目前的多头趋势继续向上。那对于现在股价的位置，我们说要到达188，上方一个强压力就是这根小红 K 线的最高是184。对，那当然呢，还有这根绿 K 的最高187，也是，也就是这两个 K 线的最高啊，都是股价上行的强压力。对，好，那188如果被站上了上方，第二个目标就是199，第三个目标就是这个206。那我们再来看下行，下行的目标也是不变，首先就是5月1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在172附近，跌破它的目的就是瓦解自2024年5月10日以来的短期多头趋势。那在到达这个位置之前，我们说有几个强支撑，除了各条均线值以外，这个绿 K 的最低，也就是5月21日绿 K 的最低是在175附近，那这个位置将是股价下行的一个强支撑。172被跌破，第二个目标就是168，第三个目标就是139。好，那这是我们说日后股价的走势。我们再来看5月23日，我们要给出盘中的一个观察位。盘中的观察位我们给的是180，我们下移这条水平线到180，其实就是前一日的收盘 K 线的收盘价。那我们认为，在5月23日，股价只有在180上方运行，才能够出现上涨或者是收高。对，180呢，除了是前一个交易日收盘价的位置，同时它也是当日新生成5日均线值的一个上限。对，所以它是一个重要标志。那如果在盘中股价一直是在180下方运行，也就是在5日均线之下方运行，我们认为股价很容易会收低。所以在盘中我们要关注180这个位置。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我们有一个35%的多头仓位，最后一次加仓是在5月21日，这根 K 线的收盘价是在186.6附近。10%加仓，这是最后一次加仓，那么仓位是达到了35%。那这35%的仓位的成本价呢，现在是在176附近。好，那对于这样的一个仓位，到了5月22日收盘价在180.11，在这个位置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因为出现这样的回档，那么股价后续一旦跌破了20日均线值，或者这根绿 K 的最低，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开启一个下行的走势，所以在这个位置是不可以继续加仓的。那这个仓位到了5月23日，我们要给出一个叫做止损位。那我们的止损位就是守这个20日均线值。20日均线值呢，我们测算是在178附近。也就是在5月23日收盘价如果跌破了20日均线值呢，那么这样一个35%的多头仓位应该是即可止损出场。好，这是我们说的多头。当然我们在之前也给过空头的也给过后进场的操作建议，例如这根绿 K 在进场的时候是应该是186.6这个位置进场抢反弹，那么它可以守这根绿 K 的最低，也就是守175，或者是守20日均线值。对，好，这是我们说的多头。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我们只讨论空头，不做空头的操作建议。目前空头要守的位置就是前高184到上方的188，那他们的目标就是这根绿 K 的最低，也就是175，还有下方的178，170
172这个位置，也就是5月16日这个 K 线最低，这是股价空头下行的两个目标。当然，最终的目标应该是168，因为它恢复自2024年4月29日以来的空头趋势，所以这一波如果回档，它的目标真正目标就是168，上方的这根绿 K 的最低，包括这个前低都只能是一个支撑。好，这是我们说的空头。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5月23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第一个压力位就是前高184，第二个压力位是从187到188，第三个压力位是199，第四个压力位是206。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从179到180。第二个支撑是20均线值，是在178附近。第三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从176到177之间。那第四个支撑呢，就是这根绿 K 的最低175，然后下方我们还愿意给出这个172还有下方的168。对，好，那么我们截止到172，我们给出我们截止到172是这个绿 K 的不是这个5月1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我们截止到172吧，对，然后上方是175，然后是各条均线值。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5月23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依然会预测股价会继续上行。为什么要预测股价继续会上行呢？因为如果我们这样说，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5月23日，股价如果不出现向上行的话，那么股价这个地方很容易是成为一个头部，那日后股价一定会出现下行。所以说，对于5月23日来说，股价必须要停留在5日均线值上方，也就出现上行，那么后续股价才有可能继续上涨。否则呢，股价会下行。那所以对于这样的走势，我们推断认为，在5月23日，股价依然会会出现反弹，这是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那如果出现反弹，那么它将是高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178，上方最高会到达185，然后收盘会收在183附近。如果最高到达了190，那么我们认为收盘价会收在188附近。对，所以这个上行呢，我们给出两个收盘价的点位，一个是在183，一个是188。那它们共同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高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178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上涨或者反弹。那另外一个可能，第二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继续回档。如果是继续回档，它将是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182，最低下方会回踩到175，然后收盘会收在176附近。对。那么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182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继续回档。好，以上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5月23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